冤。牧羊人带着奶酒，费了多少英雄汗？这是一片吉祥的草原，马头琴带着牧歌，连绵不断。为了见证水云故乡蒙古汗朝的辉煌，蒙古汗朝将用音乐的牺牲，多元化的音乐元素，带给大家视觉上的颠覆的融洽与碰撞。原汁原味的文化盛宴。
了。